最近这段时间，出门用餐成了一种有压力的活动，那干脆跟我一起待在家做料理吧。Stay home with me。这次的美味简单做是与糕食寤合作。糕食寤是经营25年的素食老店，坚持纯米纯手工制作。在来米现磨制作的原味萝卜糕，使用新鲜萝卜丝，每一口都能品尝到新鲜萝卜香。而港式萝卜糕选用台湾冬菇，除了萝卜的清新香气外，冬菇的浓郁风味也十分让人惊艳。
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订阅、分享，然后按赞哦。然后记得帮我按下面的小铃铛，这样你才会收到我最新的讯息。也欢迎大家在底下留言跟我一起讨论，喜欢怎么样的影片哦。